敬與駕駛，城市馬路要明亮。交通空軌機心常汽機車不違停，視野變得更寬廣，騎樓空間不佔用，推車輪椅才順暢，記者不聽人行道，行人安全有保障。行人守則，各位行人請聽講，生命安全最至上，路段中不亂穿越，別拿性命來流浪，別受行人穿越道，遵守號志不匆忙，走路千萬彎，手機專心看路才強壯。人本交通，你我來開創，田養文化，讓愛來領航。駕駛行人互尊重，心情變開朗。平安回到家門口，幸福最慶幸。保護你平安最前線。大家一起來停看聽，聽在安全地點，腳步穩穩停，看定住來車方向，眼神最看清，聽注意警示音，隨時報警覺，這三步保護你平安最前線。結尾不違停，不佔用，過馬路要專心。人本交通，從你我做起。